好，还不只是租的哦，还有家长真的去买，因为这个迷你机车太可爱了，孩子都很爱，有家长因此花大钱去买。虽然它很迷你，不过它毕竟是一个机车，它的操作方式、功能都跟真的正常机车是一模一样。如果你就这样让你的孩子骑出去的话，他就会变成没有牌照的无照驾驶，最高可以开罚12000。重机、越野车、沙滩车，哪家车行这么阔气？新车款式还真多。这些其实都是迷你版的小车，而且长度都不到1公尺。这个车到底骑起来怎么样？我们实际带您测试一下。其实呢，和一般的车其实差不多，不过呢，其实方向感可能还要特别好。迷你机车使用起来和正常的机车差不多，但为了安全，时速只能20-30公里。但有个功能最特别。哎，机车你的皮包掉了。这台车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功能，就是可以拔鼓。因为不好回转，所以才会增加倒退路的功能。一插上去，红灯就开始充电了。这是电动车的，对。是的。坊间的迷你机车有电动与拼装引擎发动两种，如果买拼装车，骑上马路会因没有牌照罚3600到10800，被抓到还会被没收。小孩子骑的话，会因无照驾驶最高开罚12000块。这个性质是休闲娱乐用的玩具，可能不能骑在路上。业者强调，迷你机车只是娱乐功能，千万不可以当代步工具，更不可以让小孩子当作玩具车，否则罚钱事小，除了意外更得不偿失。这是黄健、李佳媛、新北市采访报道。